控制哦。就是这种计划吧。他被人欺呀。哦，好瘦，好可怜。小地鼠。问小孩什么时候会牺牲？但是从现在起，妈妈都要跟你在一起。咪咪啊，带你出去好不好？要不要坐猫车？要不去。对啊。咪咪，你应该没有变胖吧？好像整个有点挤耶。咪咪酱，准备好喵星人出动了吗？走吧，去玩。爸爸，我要跟咪咪妈妈聊。要聊什么？那你要喵啊，咪咪不理我，因为他现在很忙，出来的味道很多，他整个鸟起来闻，头起来看。咪咪啊，我真的很好奇你过去的时间都在哪里？来，我慢慢聊。你的过去妈妈来不及参与，但是从现在起，妈妈都要跟你在一起。帅哥，我们有结婚吧？记得这里吧。妹妹她还没回来。你还记得这里吗，咪咪？你曾经离家出走，爸爸跟妈妈在里面，你对峙了一晚。小佩，还记得你的朋友吗？5.8了。本来3.2。咪咪啊，婆婆，你看婆婆，你还记得吗？哦，俺俩跟着不一样。也稳定很多了，有空就常出来玩，让你的视野更宽广，你就不用一直在家里了，对不对？很可爱，很棒。他洗哈，他怎么了？就给我来啊！变了都变了啦！来，说我呢，快点！你以前是喜欢看医生的嘞？你也忘记2毛了，对啊，2毛。快点来！要靠引诱的，真的，好可爱。去吧，有好吃的。我妈那边，好香哦！那是什么东西？清洁牙齿的。啊，11年问题不知道改善了没？好，2天半瓶应该就可以了。来吧，进去。这只猫是怎样啊？有没有很怀念里面啊？所以这个笼子好像太小了，对不对？已经把它塞满了，跟以前比起来有哪有？要多我1倍啊！走了，应该都带了吧？明明应该是第一次来到这个地方，这房间他还没有踏出来过，我们这边的豪宅啊，豪宅。豪宅，早有爱，住哪里都是豪宅。在家里了，已经快要5个月了。你的身体有没有越来越健康呢？等一下我们去询问医生吧，看起来应该是生龙活虎。忘记带钱。太久没来看医生了，连钱都忘记带了。怎么办？胡椒粉可以抵债吗？没有吗？有，不敢仔，100块，还有一些零钱，应该够吧？等我之前都拿过去抵账吧。我们既然到这一步来了，久违的医院，2毛应该更大一些了吧？好可爱啊！这是领养的吗？在路边捡的，路边啊？他自己跑来的，然后我就把它带回家养了，而且它也是爱滋猫。我们也是捡到的。这他们两个可以在一起爱的。滋猫吗？是啊，对。你们爱滋猫那个牙龈会不会发炎？会。我们的也会呢。你们这个也是领养的吗？他到我们家的，然后就把它收养。哦，他也是自己跑来的，他应该是有人养，他被人弃养的吧？哦。怎么一模一样啊？对，他好状态像都一样。也是被弃养的，因为他会亲人，不是那种看到会跑掉那一种。然后他头很大，他很大颗，他刚去你家的时候很瘦吗？蛮瘦的。超小只刚来的时候，好瘦，好可怜。他在睡觉，他现在应该快9公斤有了吧？快9公斤。因为这样你输了，你完全输掉了。他后面真的很大。其实我是想要再带一只回去养的，是不是？太多只。他叫什么名字啊？阿强，阿强，刚好有缘分，就给他收编起来，这样子人们看的。你说我们要养人在养爱滋猫了吧？因为若养正常的猫，他也是爱滋猫，这样可以在一起玩。他应该是因为以前在外面都打架，跟你讲，他第一次遇到同类没有哈的，我家看到别人都会在哈气。他也还没哈。同病相怜。对他们同病相怜。你们住哪里呀？住好远哦。从到这边来，这边比较设备比较齐全，所以他的艾滋对他的生活没有造成任何的影响。一般没有发病的话，他一辈子都不会发病。加油！你这老过来都不会叫哎，其实我把它放过来，它不会怎么样。来，确定要这样吗？来，我们的一放开就变成野兽了。哇，出来了！我觉得他真的吃逼那个黄阿玛等级哦。好魁梧，这样抱得动吗？可以，可是他不喜欢让人家摸，他会扒我。好可爱呀！很到你了，妹妹家啊，他家体重多少5.85，快6公斤了。量一下体温，说一下粪检，分解，检查一下就好。他会，好，没事。1回3，2回手啊，这次真的比较没有抗拒。习惯了。没
没事，你好棒哦。会撑大一点点的吧？你今天没看到2毛哎，对不对？好可爱哦。体重要控制哦，了解，体重有点重。是不是这种计划？你有什么问题吗？可以吃一下吗？目前便便没有看到任何问题。还是红红的。然后它的牙垢，如果它不排斥让你们去刷牙的话，其实我们都可以在家。因为碰的话它就流血。对啊，它真的很容易。流血了。它饮食没有太大的问题的话，就先可以不用吃喉炎的药。这样好。我等一下会帮它滴全能猫，然后再开综合驱虫药给它。好。喜欢笼子的猫，你很乖哦。简称龙猫。怎么啦，蜜啊？医生说你不用吃药控制的，越来越健康了啊，加油！莎莎，来吧，今天宝贝想怎样？我来陪他玩。好，那我先吧。好，陪他玩什么？蜻蜓。去抓蜻蜓，加油加油！开始运动。要去哪里啊？你们马上小一找妈妈吃饭吧。有，他正在准备了，要去磨爪了。加油！我们全家陪你一起运动，每个都要摸一下。这里诱惑太大了，请过来客厅吧。需要抱它吗？好啊，直接抱你过来。大家都想看你抱咪咪酱，乖。他一看就知道是很舒服的样子，乖。绝对不是在挣扎。很标准。好，开始啦！这眼神看着我，会觉得很无助哎。圆盘机器人在哪里？里面开始运动了，开始运动，加油！不能放弃你自己，蓄势待发，听音辨位，猫咪。中了，有，开始了。好厉害哦！手动了一下，也可以的。有中了！厉害！这个好。打地鼠。这个不错。那你要去哪里啊？掉。这么快就放弃了？大家把它请回来。接下来是第2关，这个帮你刷牙，松一下，有没有感觉？给它放松了吧？帮他刷毛。我拿假毛。梳毛时间，好舒服哦！他就帮你刷牙，这根本是5星级的健身房待遇嘛，成吉思汗健身馆。我这个白头发，白毛。管猫，你要去哪里？好，接下来第3关还有什么？蚱蜢。其实一直在帮你整理器材，对，他对蚱蜢有兴趣了。你要去哪里啊？你不理蚱蜢，他会觉得人生很无助哎。原来他喜欢拍拍。因为有钱人不是都是花钱请人家帮他指压吗？拍拍富翁，关富翁，耍废富翁，这样怎么会瘦？也不是节食啊，我们是要帮他控制体重啊，所以说。就一天也来吃4餐啊，不要给他多吃啊。好懒哦，没玩那个那么懒，那我准备一个帮他节食的东西吧。大家一起开箱吧。你是怎样？人家不玩了，你才要玩。你最喜欢的香香。明明这个是你的礼物呢。然后里面是一个箱子。这是粉丝推荐我们买的。这是高科技的东西耶。他感觉到了。哇，好高级哦，是咪咪喜欢。他们就喜欢你，包一包好了啊。然后送给我自己。可是很酷哎。这优点是它可以4餐定时，把它生理时钟调节过来，也可以手动喂食。但妈妈会不会一天喂它20次啊？我看说明书最重要的。你要在这边讲。不过你的手套很细致哎。这是第3集抓猫抓书的时候被马子吃到的。没关系啦，为了小孩什么都会牺牲。咪咪酱吃饭喽。6点、12点、18点、24点，一天14次刚刚好。可是妈妈平常还是会喂它吃鸡胸肉之类的。鸡胸肉不会变胖。你是食品健康系吗？喂食的量给它3格看看好了，好不好？看3格不会很多。重点就是这种食物哦。谢谢你告诉我，我差点以为要装水。他平常就在这边吃饭的时候，我们就先放这边。我相信你知道我也非常喜欢这一台的。刚好，现在已经到12点了。他感受到了。奇怪，一直叫我吃饭，怎么没有东西可以吃？我听到了，赶快放饭啦！好啰嗦的，我生气哦。等不下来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当鸡了吗？不烂吧？等一下哈，你等一下，这样整桶吃下去，你会变成2倍大了吗？你要捞金鱼吗？做猫咪要忍耐。我的错，这边是拿海吧？该不会里面有一个薄膜要先拿掉啊？我跟你讲，好紧张啊！我比你更紧张，因为这么多的食物。它会变重。我真的变哆啦 A 梦了。有了，这是真的有了。好了，成功了！哎，这是3格的分量，所以刚刚为什么不下饭呢？因为刚刚没有装好的关系嘛。那是不是应该买个2台可以用？这样我们吃 double 吗？2台一样的分量，这样至少1台没出的话，另外1台可以吃一半。但是多想吧，帮你垫高哦。他会一只手在这边啊？有可能啊，这辈子不想离开他。我就看你能撑多久，赶快去吃啊！虽然这语音有点怪异，果然受不了了吧？真的有效哎，探索当中。
怎么了？生活没有新人还会怕会新人啊？还没有被下药？蛮好吃，蛮好吃的。太棒了啦，这东西好用，有人定时跟你吃饭，多好啊！不过你这个圆乎乎你的身材。算了，没关系啦，开心就好，好不好？多吃一点，多吃一点。真希望哥多让你们都能够像这样温饱。可是不对啊，这个量也太多了吧？再挑个一格好了。